达无阻，障碍无有。所以我觉得体面是体的障碍面。因为有这个有欢乐，有喜怒哀乐，哎，有想法，睿智，有变巧后亦然。然后聪明，佮加上讲无念念成正，有念念成因为你讲的有念，随即来情况内底，所以跟一摆都障碍，就是这意思。安头到尾少，真个嘛。对。啊，这个既然出来啊，是不是障碍无？对，还有体面。啊，障碍无咧，伊所无看的甲你啊。对。伊无法度看这个，白白坐遐，伊无法度看了，你坐遐，伊无法度看你家己。对。啊，因为无法度看你家己，无边无际，没有边际啊。对。因为没有障碍。因为这样。没有边际哦，明明人坐一只，啊，放马出去，出离心出去，哇，你无看到边际，还跟他的佛的境界、见性的境界、开悟的境界，就是安尼走。他国内讲这个吧，就这个低的甲无低的好变化，天地真变。啊！你无这，你无法度兴奋嘛？拢带动水晶出来，你无这，你是要做人，要怎讲话，要怎处理代志呢？对无？要怎做华中王呢？你这样出来有无？你转。这已经是十法界了哦。出来这体面，这整片都是十法界，是我改啊，一定是我改。啊，来哦，来到这里哦，叫画的，完成甲给，其实画的了，看了这整山，原来你才是华中王啊！华中王从哪里来哦？今天要变成华中王，发展王啊，这个发展王文化啦，十法界里面的啊，每一个人都有。所以他用这些名称，啊，十法界上的无极嘛，赶快嘛，有恒沙合尽嘛，赶快嘛，啊，你来对物象真罗万象，赶快嘛，只是文词语言文字不同而已啊，他描述的境界是一样的啊，文屯都赶快啊，有来一华元咱这条。哦，这个放大旁边多少了？原来你这种，所以我在这里，遍布星空，叫火法，叫火光，对吧？啊，这个光耀无比，它称为华光，对吧？发展王源心，每一个心嘛。安尼讲有分，三生者，清净法身，如之性也。哦，啊，你看到是性嘛，变性嘛。你就会讲法身是变性嘛，如之性也，就是你的性啦。你讲咩？哦，法身，对，你看到你身上就是性嘛。迄是个境，哦，所以清净法身如之性也，圆满报身如之智也。你就会知影你这个地位，家己知影，原来如此，你家己知影。一切状况你了解，你知影，你看明心啊，千百亿化身。如之行的哦，来啊！你了解了后，你要去进行去帮助别人，去教化别人，去宣导弘法、宣道、宣法、弘法，如之行也。你要去进行，看什么人讲什么款话，去甲度化，去帮忙，互伊听有会了解。如之行也，就是你的进行嘛，行道嘛，你的执行嘛。我看之前讲的应该同款吧。应该没有出入吧？如之行也，若离本性，别说三生了，
吉民有生无志。你若离开，这鱼缸就是我讲这性，离开这个性，哦，这个空间鱼缸中这个性，莫讲三生啊，你著莫讲哦，你有法度悟着哦，清净发心啦，啊，你圆满报身啦，你千百亿化身来拢无啊。别说三生啊，吉民有生无志。你有心，敢若你有身躯，啊无地位。有身躯无地位，啥意思啊？太平间国际啦，一句啦，啊有身躯啊，对无？无灵魂无地位啊，啊，但是你计讲话也袂讲话啊。别说三生，啊，吉民有生无志。若悟三生，无有自信，即名是自菩提。你若了解这三生有无吼？清净法身、圆满报身、千百亿化身。若悟三生，你若去悟了啊，原来了解了后，你要来运作啊？你了解这一切啊？若悟三生，无有自信，无到有拢灭，纯性，纯性尔。司法界见性的境界，但係你咧性的境界咧，無迄個有跟無拢無，純性，就是本源啦、本根啦、原來啦、最初啦、最末啦、最極致啦、源頭啦、來源啦。若悟三生，无有自信，即名四智菩提，叫做四智诶。菩提啦，刚好也去悟入，伊伫咧境界，伊个会悟入哦。哦，原来这是安那画，这三星是啥物代表三款？三款状况，三款环境，三款时间，做啥物款的角色？迄是无共。这段已经入去佛的境界。按佛的境界咧表演人世间法咧，互表演咧演绎，啊演绎伊个互个名称或者三生四智，互这名称，互毋捌开悟过的人去了解，互无了解人去，互这变做安怎？所以人家问伊安尼甲回答，三生四智，四智是用，是讲四智菩提是用觉悟来，悟成悟来，吼，佮继续讲哦。天无记曰：自信具三生，花明成四智，不离见闻缘，超然邓佛地。自信，你这是对，那你这个肉体就你就我就发展三生，千百亿化身，圆满报身，清净会当发展，安怎发展？你这个境界哦，是话在你这性。你就当发展出来，四智嘛是共款，由三生花明成四智，八条，你用练悟成，跟悟入去，变做四智，后壁有讲四智，不离见闻缘，超然邓佛地。你会了解见闻缘，你悟着，你是看着、听着，迄个缘分，你这境界缘分缘故啦。因为某某怎么样的缘故，因所以，因为而所以，因果。你悟到这，你自然迄个因果了解啊，你自然去悟入去，悟入发展迄啥四智，会去悟入去。因为悟啊，开悟迄件事，你就知影三生啊嘛，三生你会去悟入去，因为。变成迄个缘分，互你达到迄个境界缘故，因为有这个缘，因为这个缘分已经开悟进来了，对哦，所以你会搁继续悟入去哦，无在四智上出来哦，搁悟完四智入去哦，所以伊是这种类推啦。但是你要悟四智，你必须要来到这个境界哦。法身清净法身佛，开悟了后，你就
缘嘛，因为这缘分，所以结去无完遮啦，佮无更较前面啦。啊，你我再这个人较接近，啊，你即摆还袂到接近啦，但是你为了目标你听，所以不离见闻缘，缘呐，因是见闻觉哦，注意哦，一字我讲哦，见闻觉就是而家角色哦，因为你开悟了后，即摆是缘哦，见闻缘哦，因缘哦，因为见闻缘故，哦，因为开悟。迄个境界，因为你了解啊，所以不离见闻缘，就是讲你唔通离开涅槃迄个境界哦，你会当去悟到。这已经吼，佛内底个伊咧讲几地啊，咱是讲分几地啦，因为内底无写几地嘛，但是一定悟到。不离见闻缘，超然登佛地。你把它，你了解了发展成四智，发展成四智讲列有比较放大光，放大光明就走，你看很熟啊，人要说你哦，用慧来定它，放大光明，我们看很熟，因为总共你已经用，已经在用字了，你要给我们看很熟，用慧在定嘛，所以你底怎样，我要让你放大。你已经用字的了，四字的开始了。哦，然后要放大，听下来。啊，佛光普照。哦，大圆镜智。这后边哦。吾今为如说，地性永无迷，莫学持修者，终日说菩提。用我今仔甲你讲啦吼，啊，希望你会。相信啦，唔能够去迷啦吼，唔能够迷死我讲。莫学持修者，莫学人专门咧要求法的啦，要贪法的啦吼。哦，终日说菩提，逐工讲菩提树啊，安那逐工就伫遐嘴咧讲啦，结果伊无悟哩，逐工就伫遐讲菩提安那菩提安那，结果伊就唔捌啦，无了解。哦，终日说菩提，逐工规工拢伫遐讲啦，讲伊咧修行啦，伊咧修道啦，结果伊无悟哩。了解，终日说，莫学持修者，盲学了吼，这个行为的啦，哦，后边佫讲，通，这个智通嘛吼，通在启曰，四字之意，可得闻夫。伊讲吼，这四谛你三心发展变四谛四字，这内底真意可得闻夫，会当了解呗，会当嘛？你甲我讲呗。诗曰：“既会三身，便明四字，何更问焉？”你若了解三身啦，我讲迄三身佛啦，你就会知影便明四字，你就知影什么叫四字啦。迄就是已经开悟，阿罗汉必知佛，菩萨要入去佛的境界啊啦，你就会知影。哦，后面还讲，若离三身。别谈四字，此名有志无声。你若离开这三心，莫讲四谛。你离开这三心，你若回转倒来做众生，哦，一般的凡夫，你莫搁讲四谛啊，迄无啊，三心都无啊，还有四谛咧，迄就免搁讲啊嘛吼。别谈若离三身，别谈四字，此名有志无声。你有谛啊，你无心，啊无心，你要来修啦。即此有志，还成无志。九圣六谛论嘛，必无定位个。哦，唔好你要甲加分。哦，意思讲你到迄个程度，到迄个境界，你自然会悟咧。自然而然你会往下领悟进去。但是你这个连这个还未达到啊，你叫你这心放嘛，你就放袂落来啊。啊，要放袂落来，伊就足侪乌甲你。干扰啊，影响啊，你无材料放下，
即摆讲就是讲开悟后壁是日旁的境界哦。所以你茫用你的脑本聪明囝讲我好，这是安怎你千万唔通哦，因为差伤啦。哦，迄佛的境界哦。故说体曰：大圆净智，性清净。大圆净智，性清净。如果你讲到迄个有无？对人有无哦？大圆净智，你讲放在我面来啦。这叫大圆，大圆啊！更加敢若行的啦，迄是神农窑，你问当作是行。你这所在就是了，大圆镜哦，大个圆的，敢若行的，你这所在敢若个大圆镜是哦。你这种状态之下，一切这人处的这所在，一切定感性，这个性嘛，横沙二境嘛，对片的嘛，哦，清净哦，这本呢，就是安尼啊，大圆镜，这样，这地内底知影。还严格在什么？哎，信什么信呢？维持在涅槃的境界，它的状态，它的境界清净，是清净的。大圆净智，性清净，平等性质，心无病。什么叫平等呢？你达到这境界，就另外文词，就举其他文词啊、哦，一切平等，只要平等，不生空昧，本质具有，三昧空佛，本质具有人生万，本质清净。你迄个境界内底，所有一切是平等，伊无分讲你大细汉好业善，无咧分这，啊，你迄个状况是啊，它跟变化文词啦，文词跟个变了。不要被有些不代表会普通来描写讲阿伯啊，这四字啊，你不要被这四字给骗了，不要说骗了，因为他形容有一些人需要这些，有一些人不需要这些文字去了解。平等性啊，不能分辨啊，提纲横超二境界总共几啊，原底性啊，这本来就是平等啊，所以咱来讲安尼，咱来讲安尼文字的变化，哦。妙观察，自见非功。妙观察，以这见感，就搞称为真空妙有。无会当变有啦，鱼缸内底啥物拢无够，我当变做地物件出来啦。咱世间人就拢变出来啊，世间一切就拢变。你无会当个变出来，真空妙有。啊，咱变地，我要去创啊，想要创啊，伊出来创。地内底，我就讲，妙观察微妙的观察一切的变化。哦，所以你混出来也让观察易于自见嘛，自知，观察一切的变化。赶快提供的地。所以这文字变化过来，你若讲有法度个变化别项的，你若有试过分个，只要你看我做，啊，你若到迄种，你个变化，只要讲有你的人，嘛是该承认。妙观察，自见非功，底咧给，他没有功与不功啊，他没有功与德啊，伊就处在那状态之下，不生不灭，啥物拢无。完全平定的状况，但是他这个妙观察，察觉，看一切变化，还有这个看地，
成所作志，同源进。哦，一切所做起来，有法度比较这控人公平来到这状况之下，成所作志，按你的地进来，一切都按遐，不用进行努力来按照你的地缘，伊甲编这四字。啊！你若变做有制度字，你若有到迄个学到你经验，你若法度讲来出来，成立你就讲写有制度。对啊，咱就过几年老安尼个荷兰嘛，啊荷兰就咱就足好笑咧，咱会当学到咧，互咱了解到遮，有机会了解到遮。当然咱无到迄个境界，但是咱有机会了解到遮，啊足福气啊啦，哦，无白来啦，咱老。无白来出事，对不对？成所作志，同源进。成所作志的你按你的底，甲你的心，我都做安。成所作志，做好啦。伊讲四字，5867因果转，果因转，5867呢？5来跳8，来跳6，来跳7，跳去，你帮我讲因果对无？哦，因果跳去啊，对，跳去啊，无代表5、6、7、8作顺啊呢。跳来跳，因果5867果因转，但用名言无实性。你若要讲真正啦，哦。用名言呐，有名利的语言呢，但是伊本经他无法度讲伊是讲的错。迄因果内底跳去，因果业障离人的世间内底，但是伊是按迄个自性生出来，啊，累世你啊，结，然后愈，一直补，有8、6、7，我就袂去转这。啊，我较安尼，啊就过叫业障。但用名言无实性，迄种用嘴咧讲的名号，但你摕袂出来，无实性。因果业障啦，福报你摕袂出来。罪啦，罪什么讲嘛？啊，罪你讲你有罪，迄名咧讲的，用名号咧讲的，啊你这有罪，啊尾罪摕我看卖，就爱我爱判你10当。对无？啊，所以你就摕袂出来，你现在要判你10当，摕袂出来嘛？好你摕我看卖，业障你摕我看卖，摕袂出来。那不是实在，但是迄是想生出来的。但咱这个人常来讲这样子，5、8、6、7，我直接讲有的啦。若以转出不留情，还心永处那决定。若以转处，按他转呢？你像我这样裂开，肯定哦，布要布大，这个我给你了，还我一个，哦，一定我里了，若以转处，要回转要进行要你袂迄些，你绝对唔通生情绪啦，唔通生起情绪哦。人讲吼，啊我就会死哦，我心出会死哦。没死啊！心无出，放下，嘴里心无出。哦，你唔通有情分哦，不留情，就是讲我这样是要做做啊！我袂你世间留任何情分啊，看袂开，看袂破，我无可能啊！见面我要你，要入去开我经，人哦，你大家啊，我啥无兄，你来甲我兄一个，哦，啊好，我管来甲伊兄。阮早间咧叫啊，就去啊。还心永处那决定，外口作复杂，变化作济作乱，你入去是定的，禅定的定，还心就是外口真复杂，你入去个境界是定的，是上定的，维持伫上定的境，开悟境，啥问题无？
这拢咧诚深啦，这咧讲了，讲互迄个先生听。因为这个物件听无是正常的啦，听有诶吼。今仔讲这吼，听无是正常的，合理。生活人免听啦，听无正常，有问题去讲。因为这内底咧讲佛的境界，唔是凡人的境界，唔是众生的境界。咪众生内底讲啊，我等下爱上班哦，几点啊吼？我15分我爱听倒来吼，唔知会唔会哦？我爱去添加啦，迄种众生的境界。而且讲佛的境，开悟一直悟入三心四理，一直到完成，他那种境界，超然灯火定的境界。啊，所以咱一般咱众生咧听会感觉好，你是要惊到当时会变安尼，啊，但是吼，咱有质量，尽量有机会啦，对不对？今仔无做好，唔通即世人无做好啦，对不对？有机会，咱做人有机会。有其他问题无？你都清嘛？这都要你问尔。四字嘛，都要大圆镜这个你问尔。一般人免问着。要转发是那发是给那我学这本吼，我是按这识，意思我定了嘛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我只要是4，我不想试。啥标个不留情，就是讲弱于传授，不留情，一个十条，我无咧甲你讲啥情文，讲情文拢袂有，你袂认，你必须要快刀斩乱麻，慧剑斩心丝。几个人做会到安尼？唔是啦。没有看过。这哦，这个人啊，我这唔是人啦。那混嘛？后边个我想完214。这字通顿悟性质，萃成体液，三生圆我体，四字本心明。哦，来啊，四字拢你入心做的啦。三生圆我体，拢按头到尾拢讲你这个肉体啦，身嘛，身体嘛。四字本心明，原来这四谛拢伫你身变化。因为5字嘛，你5字甲变做4字，你变5字、6字，你就有才条你甲变好去。只要你讲错合理就好，也无迄个境界就好。真挚容无碍，应物任随行。身，你的肉体，我咧讲迄个肉体，跟你的自知自觉，哦，身跟自。融无碍，融在哪边？融在性里面，融在那个开悟的原本，那个境界本源里面，融入了，处在那个状况里面，处在彼岸那个状况境界，好不好？应物任随行，它的境界讲过，三不管代志，随你的形状，随你安那用的拢上面，安那对了对了。拢可以应物了，
应对外在的事物、人事、地物。哦，啊，你了解嘛？对外号那个工作拢好了，都可以啦，都对了，也对也不对啦，都好啦，好也不好啦。啊，应物任随行，应我到人事地物。哦，一切的万境，万境或万境。哦，处在那种状况，起修皆妄动，守住水真经。起修啦，我若想要起心念一个念头，我要修，你就妄动啦。起心动念啦，哦，啊，我就要修啦，我要来修啦。你既然起心要修，你已经妄动了啦，妄想出来了，妄动出来。你起心要修，意念。想要修安了，起心皆妄动。你无起心要修，你没有欲嘛？对不对？没有一法嘛？你起心乱要修，我要修，对。连这个都袂使，连这个想法都袂使，连这个所以要安怎做都袂使。就是妄动，起心皆妄动。无念嘛，你起念要修就一法啦，就调着啊。守住慧真经，哪边是慧真经呢？慧真经在哪里呢？啊，伊无，伊来讲慧真经呢？慧真经啊，哪边啊？唔知啊。我是有教你安尼，有过来让有做嘛？你是毋做了，我有甲你问嘛？问我啦，你做了结束完成起来时阵，你有感觉足精无？迄段时间是精的无？我有甲你问嘛？敢是？迄段时间叫精。伪真经理啊，我有来讲那个嘛，不思善不思恶嘛，哦，秉其诸缘嘛，良久嘛，这与莫实嘛，对吧？来了解，你未了解，甲了解迄段中间，未开悟，甲要开悟，你刹那。称为伪真经，对不对？啊，你望迄时阵，佮人头一直起哦，啊，精是精明的精啊，精明。你知影迄个状况，精。你刹那，是你安尼。参会入去，良久，啊，到完成了后，组合起来，看我好势。不管你咧行动啊，是咧要起来做一下工课，迄刹那是精的，虽然还未开悟，但是伊是精的，迄叫伪真经。你要维持迄个精，你有机会开悟。妙子因思想，中王染污名。这个很妙，这个美感，因为人做甲你讲，你我了解。哦，较袂中王，因为中王染污名，甲食老甲转去，甲结束啊，去互这个假名来甲束缚掉了，污染了。假名，一切遐假的代志。假名以后表解释讲哦，假名的束缚，
外口、外向、外上、外口名称啦，来个名字啦，来个数目条的，那个要死啊，佫毋知影。三星四地，这个名嘛是变化。你有文字开始，咱来甲讲的。较早无文字，哪有这三星四地这几字呢？不是吗？啊，就没有设立文字，没有设立货币制度的时候，啥物拢无啊。哪有这三生四字、华生文化成这文字呢？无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毋通用外口的名，你了解去误入迄个境界。讲来讲去，讲头讲尾，重点就是建设。就这样，有问题无？啊，这拢是所有相当根基、有学的、有看价，啊，去你甲请教，啊，请教你甲对答、回答、甲解说，啊，而且内底咱刻意的精华，找里面的精华适合咱用，咱摕来甲学习，啊，学习变安尼呢，你咧甲教嘛，啊，你物件伫遮你毋甲学习，永远嘛别人个。对不对？好的精华、好的物件、好的使用的方式方法，咱就按这好用。咱会叫来伫咱的身躯里，日常生活中咱个学习，学给咱的，毋是别人个咧。啊，无叫你家己学啊，对不对？到排害，啊无互你排害着啊，啊免家己啊，我排害，学袂起来，后袂甲你。讲去大课啊，袂啊，就好讲学袂起来去做，哦，啊三去大课要开除，啊无啊，对不对？啊咱谁也毋学，好的物件爱学习，对不对？这有了这个物件，这是好的，会当互咱减惊足侪冤枉路啦、冤枉路啦。你毋知影修行哦，做个修行会患的修行病，修行病哦，家己毋知哦，家己毋知。终日说菩提啊，好不好？伊无了解伊的真意啊，啊，就妄想执着啊，妄想哦。哦，拢伫个哦，对个，修行生病，修破病啊，啊破病该毋使破病哦，这是足出名的代志哦，因为当局者迷呢。啊，比如讲我毋对说的，你看你使甲我讲啊，我爱来改，因为我当局者迷嘛，恁旁观者清啊，对不对？我毋是你甲我讲，你是我的贵人，你甲我讲你是我的贵人哦，是我要学习，我煞爱甲你感谢，有啊，你听甲我讲，啊，我有机会改变嘛，敢毋是？啊，你若毋听甲我讲，你就毋是我的贵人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互相来研究嘛，干那自修皆妄动，自修哦，干那你要安尼起一粒的哦。啊，就对啊，就病啊，就破病啊，后我要来修，你破病，所以爱回转去迄个回真经，我来讲，迄个境的状况，处在那个境界就好，处在那个境界，无叫你起一念来修啦，无啦。啊！我想讲，我要来修，你想到你要修，你已经生病，更何况执着妄想，有没有问题？有很大的问题，而这个问题还是没有办法解决，刹那的魔。最后这一段起修皆妄动，守住回真经这两句。
师跟老师讲无共，不大一样。一定无共啊，因为我无个。也意思是讲，起心要修就是一个妄想，好，然后他书里面是写出守住对，然后守住三生四智并非本性的真实经历，就是说不用去执着在守住那个三生四智，是，对，没错。啊，哎，有这假名嘛？对，我袂因为这假名，互我甲我捆绑一世人啊！因为三生四智是假名嘛，对无？我食到老食到死，我搁这三生四智的假名甲我拔掉的，染污名嘛，中王染污名嘛，因为三生四智假名嘛，假。我结果为着三生四智，我四过去咧求，四过去咧问我要哪做，对不对？啊，这几字是假的。染污名甲我捆绑掉的的名词，知不知意思？所以他说三生四智，你不要为了三生四智这些名词，要去追寻它，去挖入它。那老师刚刚讲那个“北真经”这三个字的意思，像跟这个，我讲哦，你讲完了。讲的就是讲不要去守住这个，本性，应该不是，他就是告诉我们三生四智，我们不要去这样子执着的去要去守住它，这个不是我们本性的真实的一个经验。那老师刚刚讲的好像不是这样子。这太贵了。对吧？化学版。哦，安尼啦，安尼啦。这是不赖话题。对。这有金路啦吼，有会馆啦吼，有上六有啦吼，后壁有铁路啦吼，咱一定有伫咧讲啦，对不对？新嘛是进内底嘛，我安尼我出去嘛，侧面看是安尼嘛，咱就看侧面看。这个所在，伊无起点啦，反正有一点。好，安尼开始嘛，安尼开始你嘛拍照看。守住起修这样的，你无念。这个都可以懂，我的意思是“北真经”这三个字的意思，不是很懂。哎呀，那个是，你无，伊作细字我看唔上，但我是说守住三生四智，并非本性的真实精要。对，也一开始想要开始。没有错，迄是做不啦，伊就会误安尼啦。你开悟了，你就会误三生四智造成。你还未开悟的时阵，你必须要守住，你要进入开悟的境界。你还未开悟，你开悟了，你自然知三生，你自然会悟你四智。但是你还未开悟时阵，你必须要先学习的要进入开悟迄个境界。啊，开悟迄个境界，你必须要守住真心，起修皆妄动，也无念。无念你就无起修嘛，起就念修嘛，那叫清净。所以老师，你这段意思就是甲咱讲，咱未开悟之前，爱记哩，唔好起拢两头去修炼，啊，莫去执着要守住这个北真经这样的一个状态。密宗有一句吼，很高的法则，最高的法则，你讲原来无修才是真修，就跟这句同款。密宗有一句比较差不多，我听讲，原来无修才是真修。就像华严经在讲的，妄想灭了，你修，我要修妄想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无念念成真，无念，无念头你维持伫静内底，守住为真。
即摆你也开五，插头前五入去啊，比安尼更快。你手术回针在哪边，你知道吗？前面更快。我无讲哦，你要留内底哦，维持你前面更快，不生不灭的境界。这就是还袂开五，到这门口，到医五入去行入门啊，更加无敢骂。但是我同你讲哦，是按嘛，你来到这，这是无念的境界。哦，来到这维持清净嘛。哦，这按哦。哦，你维持安尼，你歹啊，你必须要维持这个境界，否则你变僵。我这是遮，我这你著要重心嘛，还袂摸着嘛，是这边嘛。哦，你摸着啊，你了解真正的境界，你手术或者你你手术或者你怎么讲哦？意境不一样。哎，对。反正你手里这边遮清净里面，跟你袂错。哦，你过了后，开我横照镜，你手术的横照镜。其实到开入这个皮案的时候，不用手它就会手，就自然而然它就是循着那个三生四世一直这样深入下去。你主人前面三生四世，对啊，一年5亿到底。所以用电的手术对这些就是个意境。啊，按对上下手按清净，净加清。失三不失二开始。还有没有问题？